薑粉噴鼻恢復嗅覺味覺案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来自新加坡，今天真的很荣幸能来到这个原始点东南亚交流这个培训班。张医师研发了一种新的东西，就是把薑粉灌入鼻子啦，还有灌肠啦这些呢，我觉得来讲就蛮新鲜的事情。就是有一个事情困扰了我很久，就是我的味觉还有我的嗅觉，经历多年了，有时吃东西有吃到有时有味道，有时闻到没有味道。哎，刚好碰到一个同学，我就跟他讲，告诉我的情形，他就拿了一个薑粉，从我的鼻子这边喷了一滴，那边喷了一滴，多了十分钟，就是很神奇，我吃东西都有味道了，我闻东西都闻到味道，我真的很开心。真的很感谢啊，张先生把这个真的好的东西带来新加坡，那很多人都很得到收益，真的感谢张医师。